平安，咱像较水的吼。今仔日正大老师拢无伫的，所以有小女子在下安尼吼，会当有这个机会甲大家分享。我但是要问咱大家吼，那咱来想吼，伫历史上，你感觉吼有影响咱的女性，你会去想着啥物人？来，讲看卖。女性是女性，影响咱的。你要想政治的、想社会的，拢会使；啊是要想圣经的人物，嘛拢会使。圣经的女性呢？以利亚是查甫的，玛利亚是。啊，搁有无？以斯帖，嘿，对吼，伊影响国王安尼吼，哈拿安尼吼。圣经故事以外咧，咱搁有想着啥物历史的人物？路德嘛是圣经故事吼。吕秀莲吼，迄个外地的人吼。那一定过身的人呢？居里夫人。哦，居里夫人。还有那个柴契尔夫人，是啊，英国的迄个首相吼，我做足久安尼。有当时咱想着英国咱甘泉迄个做考里夫人。咱若去想着讲有影响咱的时阵，咱拢会想着有一寡较有权力的人，吼，较会影响较侪人的人，吼，咱会去想吼。所以伫政治的人物内面，吼，那迄个国外，咱会想着英国的宰相啊，吼，迄个首相柴契尔夫人。若咱台湾，咱中国的，咱会去想着啥？垂帘听政迄个，慈禧太后，互人听着，有那会惊，有那感觉。武则天嘛吼，武则天甲慈禧太后。那社会上诶，就是讲社会公益诶部分，咱家己想着啥物？台湾哦，真正拢会使。坐轮椅迄个刘霞姓对，一开始来设立咱台湾的伊甸基金会，为了身心障碍的朋友设立一个财团好了，互因身心障碍会当有一寡福利甲保障安尼吼。搁有那国外的，我的修女，德蕾莎修女，伊有迄个成立一个垂死之家，因为伫印度迄阵吼，迄个福利制度拢做无好，所以人若要过身去，拢无人要顶，就拢伫倒伫路边，就甲伊捡倒来，帮伊洗身躯，可能一礼拜3日以后伊就过身啊。毋过伫迄3日，互伊去领受着人甲人同赞的迄种温暖，迄叫做垂死之家安尼吼。这是咱会想着一寡女性会影响咱的吼。无毋对，今仔日咱若要来对圣经故事内面来看，佫有女性会有影响咱的是啥物人？咱拄则有讲着足侪，咱听过吼。今仔日咱要讲一个底波拉吼。我先甲大家扭转来讲，即个故事的背景时代是啥物时代？来，我请问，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的是啥物人？摩西，答对了。带以色列百姓入迦南地是啥物人？约书亚，较少年的约书亚，对。这百姓，以色列百姓吼，终于进到迦南地了吼。去到迦南地，好，大家足欢喜，因为物资足丰富的，物产，佮土地拢足大，足丰富，会感觉要爱有啥物货，享用怎感觉得到头房安尼足欢喜就对了吼。所以呢，开始歹日子就来，啥物歹日子？人就来为做迄个要安怎？人讲居在安逸当中的人放松放肆吼。搁有即个以色列百姓迄个进到迦南地了后吼，伊有发一个错误是啥物错误？就是耶和华上帝甲因讲，恁著爱甲带伫遮迦南人拢赶出去，无就是爱甲因杀，爱甲因绝后就对了，互因无搁有再过患。结果遮个遮个以色列人入去迦南地了后呢，因为是安那？可能会感觉讲毋免甲尽杀绝，为感觉讲无咱甲因和好嘛，甲因同化吼，甲因看会当吼，互因会当食做咱即国的吼，甲咱信共一个上帝安尼吼，因可能安尼想，会观念之下，
所以呢，有一寡家人人拢无去互伊赶走，吼，啊，甚至因会搁去讨好家人人讲，啊，恁遮倒位较好食，吼，倒位迄个物资物产较丰富安尼，啊，所以甲因倒，啊，甲因带路，啊，怎啊呐，怎啊交做朋友，这第一个错误，因就是讲无照上帝的意思，去甲遮个家人人赶走，也是迄落甲因害死。吼，第二个就是安那，因开始丰富起来啊嘛，吼，啊就讲啊，即个家人人吼，无咱来家己掠来做奴才，较早做奴才吼，做惯势啊，即摆想讲啊，我要出头天，我爱叫别人来做我奴才，所以第二个有当时伊就会叫遮个家人人做因的奴才，互因采用就对了吼。第三，话较好诶，就讲啊，这家人人嘛袂歹，吼，咱通通婚、通化、活。生囡，就生后代，啊到尾就安那，较算讲较懒散诶，还是讲较无像拄则讲讲意志坚定诶、信用诶人，伊就讲咱着拢合作一家啊好啦，因咧拜神，咱嘛来甲拜，因咧拜爸力，吼，爸力是迄个降雨诶神，吼，着去拜家力，安尼着是安那，搁犯一个错误啊，吼，所以呢，遮诶人，以色列人伫咧迦南地生活了后。开始奉上了后，吼，因互上帝无欢喜，然后呢，因若去遇到足严重诶大代志诶时阵，因就知影讲啊，上帝我毋对啊，我知影毋对啊，所以就安那，搁来求叫上帝，啊也好啊上帝，就搁找一寡人，吼，来甲因拯救，伫迄个时代叫做士师，吼，士师，安尼咱就知影士师诶意思，吼，就有拯救诶意思，啊有判断审判诶意思。啊，有调解的意思，啊，佮有管理的意思，安尼吼。所以遐个士师，就是上帝伫迄个时代兴起的一寡，嘛会当伫迄个因当地来讲，就是民族英雄，吼。啊，所以呢，吼，迄个耶和华上帝也是疼遮以色列百姓，所以呢，当以色列百姓因犯罪行歹，然后因吼会当讲迄个认罪的时阵来呼叫耶和华上帝。然后我上帝就搁找拯救者，吼，安尼的顺从拢总伫士师的时代失败，吼。啊，咱今仔日要讲的即个故事的人物女主角底波拉，伊就是伫第三摆，吼，第三摆以色列人因安尼会轮，咱莫讲轮回啦，爱讲循环，吼，从即个行歹啊，迄落认罪啊，搁呼求啊，甲拯救的即个循环内面是第三摆的时阵。即个底波啦，就伫迄个时阵，吼，互上帝来找用，诚做迄个时代的士师，啊嘛是唯一12个士师内面唯一一个女性。啊，咱今仔日就是要对即个女主角来学习。虽然这故事是一定历史，毋过也是伫咱即摆时代有咱会当学习的，吼。所以希望讲今仔日咱会当来对底波啦来学习着，咱会当做的代志，吼。安尼历史背景了解啊，吼。安尼，咱即摆来大家看讲，底波拉安怎互上帝来采用，安怎伫迄个时代，诚做有影响力的一个女士师吼。底波拉伊住伫咧迄个以色列因进迦南地了后南边吼，较靠近以法莲的所在吼。啊，伊伫遐，伊是有别人的某吼，伊是一个女性，啊，阁是一个别人的某吼。因先生叫做。拉比多，吼，伊拉比多伊先生吼，啊，伊伫当地，伊常常吼做诶代志就是安那，伫咧树仔骹，吼，叫做棕树啊，吼，棕树下，然后呢，就有人排队来甲因，咱若民间宗教讲安那问代志吼，也是讲像泰国即马当过身诶迄个叫做哪，白龙王，伊就是迄种身份诶人，吼，伊就坐伫遐，就有人来甲伊问，我通啥物人有啥物？结受，还是啥物代志要安排比，请你甲我指示，吼，甲我讲，还是甲我迄个调解，还是甲我裁判讲啥物人较对，啥物人毋对，伊的角色就是安尼，吼。所以伫迄个时阵，伊就是一个即种士师的角色，啊，搁是神秘的角色。有个人会来先去问一寡代志，讲，这未来会安怎？啊，伊就甲讲，咱可能想讲，哇，安尼这查某人足厉害吼，伊的地位是对上帝来哦，吼。所以上帝找肯伊做即个角色的时阵，伊虽然住伫南边的所在，毋过连北边嘛有一寡人拢知影，爱来问伊，吼。所以呢，有一天，吼，
一工，迄个上帝就甲伊迄个指示讲，你爱叫北边有一个叫做巴拉的领袖伫因当地伊住伫基比斯啊住伫遐，你爱叫伊来，我要甲伊讲话安尼所以呢，伊就较紧叫人去北边找即个叫做巴拉，巴拉伫因迄个基比斯遮嘛是一个领袖就甲伊叫，伊讲，然后我上帝甲我交代，讲你爱开始准备要去攻打咱要超战就对啦要安怎战，要扛上战就迄个即种迄个比婆拉，伊就开始甲迄种巴拉讲，伊讲然后我上帝要将你伫即场战争去杀即个迦南王迦南王亚宾迦南王大通迄个巴拉大的迄个族群足接近迄个时代是哪样迄个迦南王会遮啊，互以色列人惯透，因为呢，以色列人因就是讲，因进入迦南地了后，放长了后，因就想讲因要为非作，毋是讲为非作歹啦因就感觉讲太平日子啦却无殊不知因甲遐迦南人无甲因杀死的遐个人，因就安那遐迦南人心内本来会想要报仇，所以因就伫遐讲，有一天咱嘛是爱甲以色列拍互倒来甲因来甲因统治就对。所以因为安尼的时阵，伫底波拉迄个时代是以色列一定互迦南人统治20冬所以这20冬的时间一定造成足侪以色列人因已经怨叹，嘛是佫感觉讲咱就是得罪上帝，所以因虽然迄个底波拉伊是住伫南边，北边遮的靠近迄个迦南王大的迄个下瑟的所在嘛所以呢，因遐受压迫的拢会走来甲底波拉讲，所以底波拉就知影即个代志，所以伊嘛有甲上帝恳求讲，上帝你爱甲阮排比，要安怎来处理即个代志，互阮遮以色列的族群无搁绝后，嘛无搁迄个互上帝无民主安尼所以因安尼求的中间，耶和华上帝听着，所以较会要找起底波拉去做即个代志，去甲迄个巴拉即个将军去用安尼所以因就开始就讲，安尼就是要拍算爱去攻打即个迄个迦南王安尼即下巴拉就讲阮互迄个迦南王压迫上，因为带上近，所以互压迫上厉害。阮嘛知影因的武力比阮强足侪百倍，是安怎你毋知？因为迦南人是有聪明智慧的因知影讲，这以色列人是外族来的，要甲咱统治，咱当然就爱比伊较强。所以呢，当因甲以色列人统治的时阵，因就无爱互因有兵器，所以因拢袂当做迄个铁啊，拢袂当做铁啊的工人就对。所有做铁的拢是迄个迦南人，拢无以色列人。所以呢，因无办法做武器啊，所以安怎拍嘛拍袂赢。而且这个迦南王，伊佫有一个足厉害的将军叫做西西拉，西西拉，伊900台的战车，伊是写铁车啦，若咱正讲应该是战车啦。伊的迄个算做讲伊的迄个武器是遮啊，迄个充备对。所以巴拉伊心内当然是惊洋出安尼。所以到尾伊怎啊甲迄种地方仔讲，安尼你爱同我去烧战，安尼。你叫底波拉敢有安尼去？伊是查某的要上战场迄若是你敢要去？敢去？有早人底波拉要去，伊讲好，我甲你来。毋过我爱甲你讲。虽然咱迄个巴拉要带1万人去甲迄个西西拉将军因烧战，毋过到尾西西拉毋是你杀死，是会互一个查某人杀死。我头仔读到遮时，我想讲，有一个查某人杀死，毋就是底波拉呢嘛，咱故事搁较听落。所以即个底波拉伊就通西西拉带1万人迄个以色列人开始。去攻打，这西西拉当然是翘脚咧喙手讲你这小 case 较有可能嘛，
毋过为着要互你知影我的迄个厉害，我900台的战车拢要出来，所有的迄个军队我拢要带安尼啦吼。啊，因着去到一个叫做基顺河的所在。啊，迄个河吼，那咱即马来讲吼，迄个伫拿破仑迄个时代，捌伫台遐战争，啊，迄个所在就是冬天拢是河床拢是干的，吼，所以拢会当走，啊会当迄个伫顶悬烧头安尼，吼。啊，拿破仑捌伫台遐吼战赢土耳其的军队，吼，所以迄个所在到即马拢还佫有伫咧。啊，迄个叫做基顺河，吼，啊基顺河伊迄个地形是安尼嘛，吼。然后吼，迄个西拉就军队甲迄个巴拉，吼，搁底波拉带的军队，伫去台遐的时阵吼，经过几暝几日，咱毋知，因为圣经无讲啊足详细，迄个时阵吼，敢若知影讲最后呢，吼台啊呢吼会情形，啊咱拄则有讲吼，以色列百姓遮拢无武器，吼拢无迄铁啊武器，若有吼是可能迄个木枪啊，吼即部分尔吼。啊，即摆因去到遐咧烧台的时阵，到尾啊吼，西拉遮个军队总啊强啊，剩几个因仔呢？剩一个，就是啥物人？将军啊，将军拢会较后壁嘛吼，头前会先去送死，吼，将军都有出来，吼，一个就是剩西拉。啊，咱即摆来甲讲，哦，啊靠，遮厉害，遮少人会当去拍遐济人，啊，佫有迄个大的军力，咱知影就是合法上做工。因为啦，吼，人讲人咧做，天咧看，啊，咱讲上帝咧瞧。到迄个时阵吼，迄个基顺河吼，落足大暴风雨啦，啊，佫有地动吼，咱也伫咧地图上来看吼，地图啦，伊做个诗歌吼，啊，伫遐咧迄个俄勒上帝的时阵吼，又讲着讲。迄规个迄个气象拢变化，啊到尾啊，怎迄个基顺河怎落大雨，啊落大雨，等落雾霾啊，啊佫有水嘛吼，啊遐军队惊到要死，因为因平常拢坐伫战车内面嘛吼，啊即马虽然有刀吼，啊铁啊吼，啊毋过嘛是感觉讲暴风雨啊较紧走啊，人啊袂来台就较紧走嘛吼，结果因就顺迄条河吼，啊走那个古道吼，迄个山坡的迄个渠道内底。迄个水来啦、阴啦、啊个土啦吼，泥土雾霾啊，拢走袂去，吼，所以怎互遮以色列百姓有机会，吼，怎甲伊拢杀死，就是安尼志类嘛吼。啊然后呢，这西拉当然嘛是较紧走啊，伊较紧走，伊就走去迄个悉尼人吼，有悉尼人他们是有和好的关系，所以伊就走去遐去密伫一个查某人的长辈。伊迄个时代拢是迄个游牧民族，所以住的拢是迄个安那长迄个帐篷吼，一顶一顶吼，安尼啊，你若是去避伫个查某人的帐篷，查某人的帐篷是安全的所在，像咱讲，除了先生吼，囡仔会当入去以外，啥物人拢袂当入去，所以若入去无人敢去敲，所以呢，西拉伊就足够胆，伊就知影讲，较紧走入去，避伫一个叫做亚裔吼雅裔吼。查某人的长辈内面咯，吼，啊，伊去秘伫内面的时阵，哦，迄个查某人嘛真好咧，安尼甲伊款待，吼，甲伊款待哦，吼，就讲啊，迄个规身躯拢落雾霾啊，拢冻薄薄安尼，吼，啊，所以互伊食茶，吼，啊，佮互伊配通去加，通去取暖安尼哦，吼，代志来了，当伊困甲猝死的时阵呢，即个查某人摕去一支钉啊，迄钉啊就是迄个。人咧搭帐篷的迄个钉子，吼，钉子，我本来今仔要摕来吼，阮咧旧的一定拢等落个人无摕。古早吼咧，迄个帐篷拢爱用铁啊吼，就是讲迄个铁啊吼，啊钉的迄个涂骹咧，我想应该足重，吼，啊个锤啊，吼，搁迄个钢槌啊，就是钢槌啊。啊那你敢知？迄个西拉应该是困安尼吧吼，就对遮，吼，甲钉落去涂的咯，安尼一定啊啦，最后一个嘛巧伊安尼，所以这个西拉是配合一个叫做雅裔的查某人来定死，吼，啊然后伊定死了，就等巴拉来收尸，吼，伊就知影讲，咱的敌人全部拢被消灭了，吼，啊所以这个迦南王，吼，
野兵，伊就惊到要死，讲哈我上届迄个用的军队全部拢无去啊，拢死了。安尼以色列真正有上帝咧来保守，所以即个亚西王吼，那迄个野兵王伊就怎啊啦，怎啊惊对即个时阵开始，以色列人开始太平的日子拢总40天，拢总40天，因着恢复迄个平安，恢复个当自敬拜上帝的日子。咱今仔故事第4章、第5章就是咧讲这啦。第5章就是迄个底波拉伊家己伊家己写即个诗咧学了讲，即规个故事的情形，上帝咧做主，甲迄个以色列人受着压迫，甲遐个12族，咱知影进入家己南地是12族，12族12支派就对啊进入迦南地，但是因为拄则咱讲，有的人无甲迦南人拢赶走，甲刣死，佫停止甲因通婚，佫甲因通话，佫拜因的神，所以安尼互上帝无欢喜所以呢，有的人伫即届的战争内面，拢无要去帮遮个族群内面有的是安尼有的安尼的时阵，底波拉伊就讲，这一定会受到上帝的迄个谴责啊，还是讲处罚就对上帝绝对会去迄个保守迄个顺服伊的啦亲像雅各安尼的头路所以这是底波拉伊的迄个学了上帝的一个诗即摆故事讲到遮已经结束了咱要来回想一下，还是讲咱来想一下，讲底波拉这个查某人有啥物精神，咱会当来想咱敢有想过？是我讲，咱嘛会当听做即种的解释我著看一寡册有学者咧讲就讲底波拉伊会当诚做讲是上帝所喜爱的一个女性，佫有影响咱的人，因为有一寡特质咱来对看卖敢有即个特质。第一个特质就是讲，底波拉伊永远是一个温柔的女性，伊无用刀，无用枪，毋过呢，有诚侪人爱去找伊，因为安那伊有聪明的智慧，伊会晓去判断是非，伊会晓去料理代志，嘛会当去说服人的心，所以伊是有影响咱的，所以不毋领百姓爱找伊，领袖嘛爱找伊。咱知影，我拄则有讲即个巴拉，听着讲上帝甲伊讲，爱叫巴拉爱去攻击，攻打迄个迦南王伊囝嘛死啊，毋过伊安那，伊讲安尼，迄个底波拉你爱共我去，我请问即个查某人也无讲有啥物才调，还是讲无讲互人做信服的，一个将军，佫是查甫人，是哪要去家己求讲你爱共我做伙去战争，所以咱就知影讲，伊毋定有互百姓来顺服伊的即个才调，伊嘛佫有互领袖愿意来求助伊安尼啦第二个佫较大的迄个经验就是讲，第5章的时阵伊咧写遐诗学了的是，伊第一学了的就是写巴拉，伊讲巴拉即个将军，即个领袖牺牲家己带领军队所以互逐个会当安尼做迄个安尼同心合意去战争，所以即个是好的军人，还是讲好的领袖，所以意思就是讲他不居功咱讲迄个有的人讲，迄个女性若伤欠卡，还是讲伤出头，是毋是会造成男性的威胁但是伊无，伊从遮的伊变做讲，伊嘛是去顺服迄个当时的首领还是领袖这是伊的另外一个特质。第三就是讲，伊真贤乐伊嘛学了所有参与即个战争的百姓，讲伊拢是牺牲家己，拢是为着要互国家搁较好，嘛是为着要互耶和华上帝会当知影讲，以色列的百姓是真心要回头来敬拜伊的所以伊就学了遮百姓所以伊是真贤乐的人第四，伊安那呢？伊是一个做到自我积极求上进的咱若看第5章的诗歌内面伊就
家己伫遐自我勉励啦，讲得破啦，得破啦，你著爱起来，你著爱起来，吼，讲出一摆哦，讲你爱起来，吼，爱来学了上帝，吼，爱来唱歌学了上帝，啊，爱来，吼，迄个互灵性搁较进步，吼，啊，互迄个以色列诶百姓搁较好，吼，伊有即种诶心志，啊，所以中上都学了家己，也是讲激励家己，啊嘛激励将军，激励百姓，我想甚至。每一个去找伊，一定拢会激励伊。所以，互因遐个人，拢毋定是去问代志，得到解决人尔。搁安那有一个确信讲，对，你婆啦所信用的耶和华上帝是确实搁真搁活上帝。所以，伊安尼底婆啦安尼坚持，啊，去家己问代志的人，还是讲请伊去排解代志的人，嘛拢会得到遮激励。吼，这是所以第4个特质。吼，啊，所以呢。有一个迄个学者讲嘛，讲当你若想要诚做一个领袖的时阵，你就是失去替家己拍算的权利啊，吼。所以呢，你看卖啊吼，伊是一个敢讲的人，吼，因为耶和华上帝互伊有遮个聪明智慧，但是你看，伊要叫人去烧台，吼，迄是会安那会死人的代志吼。啊，迄若讲今仔人可能是我，若是我，也是上帝甲我讲，啊你爱叫啥物人吼，爱去烧祭，我可能会惊惊，讲啊人拢嘛是要劝人做，啊搁要去劝人烧祭，安尼怪怪吼。所以毋是哦，底部人是一个敢讲的人，因为安那伊有顺服上帝，啊迄就是咱拄则唱歌，伊有知影讲耶和华上帝是伊的上帝，所以呢伊顺服伊上帝，伊无回头，吼嘛无软弱。哦，耶和华上帝叫伊讲的话，敢讲，搁来安那，伊敢做敢担当无？敢，吼，伊无讲，爸啦，你家己去就好，吼，要死你家己去死安尼，无呢，伊嘛是答应咱做伙来战争，吼。啊，我就去想着讲，迄个是毋是有一个南洋王吼，伊迄个若咧战争拢挂面具，我是看电视讲，伊拢会挂面具，啊是安怎？听讲迄个研究起来，讲这南洋王吼，生做足水，足像查某的，嘿，啊，所以伊拢爱戴面具，爱互看起来较威严。然后我咧想讲，这底部啦，若去上战场，毋知要安怎掩饰她是女生的身份，哎，所以我想伊一定有聪明智慧，啊，上帝嘛互伊过关的，所以伊伫咧战争内面，伊无牺牲去，啊，所以伊会当做伫第5章来。做诗做歌，学了上帝，学了以色列，学了吼，迄个巴拉将军，吼啊，学了领袖，啊，佮激励大家做伙，吼。所以因为安尼的关系，以色列百姓伊会当做过40天迄个太平的日子，吼。啊，想要挑战咱大家哦，底部啦是一个即种的女性，伊会当诚做影响别人人，吼。啊，伊嘛诚做一个。影响咱的领袖，啊，总是咱上帝互咱诚侪女性一定有咱的价值，吼。所以，我嘛毋是一个提倡女性主义者，所以吼，我会感觉讲，咱是女性，咱就爱发挥咱女性的智慧，也是讲咱的柔美之处，吼，温柔的所在，啊，互咱会当诚做吼，诚做讲是一个真正有影响力的人。人咧讲，成功背后的男人。要有一个伟大的女性，对不对？伟大的女性不一定要欠她，好，伟大的女性是可以怎样让男人愿意来寻求你的协助，安尼，好，所以毋茫讲咱大家会当来学习讲吼，咱对改变咱家己开始，咱先互咱家己有意愿，吼，愿意讲接受改变，然后呢，有一天咱就当诚做改变别人，啊，影响别人，吼，不管互咱改变的人是咱家己。也是咱厝内的囡仔也好，吼，啊是迄个饲大人嘛好，也是讲咱的另一半嘛好，吼，啊，搁有就是，吼，慢慢伫咱的职场吼，像讲若抑搁有咧上班，伫职场嘛当诚做一个有影响咱的，啊，伫社区诚做有影响咱。安尼我相信上帝，伊伫即个时代一定会兴起做一个士师啦，吼，士师吼，来为伊，吼，来为上帝做美好的工。今仔日分享到这。